根据北京市卫健委5月4日的最新通报，5月3日全天新增51例本土病例，5月4日零时至下午3时新增本土病例33例。目前北京的高风险地区已升至13个，中风险地区增至34个。卫生当局同时表示，全社会仍要强化防控意识，坚持动态清零的总方针不动摇。从5月4日起，北京13条地铁线路中的60多座地铁站已经关闭，同时关闭的还有158条公交线路，多数被关闭的车站和线路都集中在疫情严重的朝阳区。这样子会影响到我们出行上班，肯定会有很多的影响。此外，北京当局还下令，在五一假期结束后，从5日起，朝阳区全区实行居家办公，其他的防疫措施则延续五一假期期间的规定。我觉得会有影响，也会很担心，比如说，疫情一直这样持续下去的话，会对整个我们的收入啊，会产生一些影响，或者说工作方面。新唐人电视台记者乔安综合报道。